超市里边，到超市买东西了，超市都瘫痪了，超市都瘫痪了，超市买东西都买了，挺湿的。这过个日都过不来，看到吗？这很大嘞，你看很大。我的乖乖，你这车吗这？对，这烧牛的肥油烤的光买船吗？不买车了？马上来了，跑到牛了，来了。这家是车买车装备吗？这家是？你说这今年咋回事？光给咱农民过不去，还光给河南的农民过不去。六月份大旱，就这玉米苗都浇了三四遍，一桶一桶，一捆一捆的浇，好不容易包下来，然后。7月15号一场暴雨，俺这前面村淹了几千亩。这8月份好不容易好一个月，这9月份又开始了。就连昨天8月15都没过成，中午吃的面条子打鸡蛋，然后昨天晚上下一夜，今天又下一天，沟来河来都满了。老乡，如果你搁外地有一份稳定的收入，你一定得好好干。你看，就在家指着这几亩地，别说是养家糊口了，就连学费都交不起。你说是吧，老乡？大纪元时报遍布全球，不受财团政党影响，真实感言。不管是想了解国际局势、两岸议题，或者想要寓教于乐、丰富人生，您需要的都在大纪元时报。订报专线0800566688。